小兄弟到了。哎呀，谢谢你啊，给钱。客气啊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我终于回来了。猪哥哥、龙小弟，你们都想死我了吧？这就是一车道，赶紧给我做一桌好吃的，迎接我吧。大人，这有刀，抓起来！别动，别动！放开我！别动！放！那小子跟他是一伙的，抓起来！光复我大明，大明万岁！别动！你们干什么？你们抓错人了！我不认识他，我腿脚不好，我搭车的，我跟他不是一伙。那你跑什么呀？我看你抓乱党，我害怕我就跑了。对，那小兄弟说的没错，他就搭我的顺路车，你们休得冤枉他啊！你越是着急撇清，爷我心里就越明白。带走。哎，我不是。你给我老实点。啊！还敢说你不是乱党？寻常女子哪会女扮男装掩人耳目的？给我一起带走。无冤枉。走走。哎，我自己会走。官爷，我是冤枉的，放我出去吧。冤枉啊！冤枉大爷，你心情好，放我们出去吧。冤枉啊！放了我们吧，冤枉啊！哎，我说你们抓错人了吗？哎。你们真的抓错人了，我不是什么乱党。你们都是乱党啊？我不是，我家是开馒头店的。有一天，官爷到我们店里抓走两个工人，说他们是反清复明的乱党，还说我是他们的同伙。任我百般辩解，他们就是不信。我也不是啊，我家邻居出了个乱党，官爷就把我邻居全家，还有相邻的几户人家全都抓走了。我就更冤枉了，我只不过是看附近菜市有一个老乞丐挺可怜，我就时常接济他，没想到那个老乞丐居然是乱党，官爷就说我资助乱党，不由分说的把我全家都给抓了。小孩真可怜。哎，不过你们都放心吧，既然大家都不是乱党，官府早晚会查清楚，放咱们出去的。妹子，你就别想了，一旦进了这里，就别指望能出去了。这些年到处闹乱党，京城闹得特别厉害，这顺天府尹就喜欢抓乱党，听说只有活抓进来的，没听说有活着放出去的。那他们总不能滥杀无辜吧？还不是为了钱吗？听说他们每抓一个乱党，都会获得不少封赏，按人头点，抓的乱党越多，封赏就越重。咱们呢，可都是他们的摇钱树。那他们这样冒领封赏，欺君罔上呢，难道不怕皇上砍他们头吗？皇上高高在上的，不出深宫，又怎会知道这里的猫腻啊？更何况，就算他有所知晓，只怕宁愿错杀一百，也不肯放过一个。咱们贱民的命啊，在皇上眼里也不过如蝼蚁一般。不是的，皇上不是这样的，皇上很体恤百姓的，他是个好皇帝。小妹妹，你怎么知道皇上不是这样的？难道你见过皇上？没有。我们家之前有个亲戚在皇宫当差，他跟我说的。皇上若真是圣明天子，这下面的官爷又怎敢如此乱来啊？你们等着。你说我们抓错了人，
你不是乱党，是皇上身边的笔墨侍书李易欢。没错，大人，我是为了见大人，所以才骗狱卒说什么我要举报乱党，但根本没什么乱党，我也不是乱党，我是宫里的女官。臭丫头，你当本官是三岁小儿吗？这宫中哪来的笔墨侍书的女官之位？我本来是宫里的答应，笔墨侍书一职是皇上特意为我设置的。皇上特意为你设置了职位？嗯。这么说你很受皇上的宠爱了？那为何皇上不直接封你做娘娘，而先封你做答应，再封你做女官呢？依大清的律例，这宫中的女官是不可能独自出京的，而你却为何会女扮男装坐着乱党的牛车进京？那车夫本官已经审问明白了，他此次进京的目的就是为了纠结一帮同党，行刺朝中的要员。不是，误会误会了，我这一个多月前跟皇上去山西微服私访，结果这途中啊遇到了歹徒抢劫，我跟皇上就走散了。你们听听，难怪这臭丫头敢加入乱党，原来是一个无知无畏的疯丫头。皇上怎么可能去山西微服私访？这一个月来皇上的确罢了朝，但皇上天天都在宫中与太皇太后潜心礼佛，为大清祈福，缓解旱灾。你这谎撒的也太匪夷所思了吧？也不是，这皇上是怕自己泄露了行踪，才托辞说什么罢朝礼佛的。你要不信的话，你可以去问皇上呀。你以为本官和你一样疯了吗？敢拿这么可笑的话去问皇上？再说了，你以为皇上是想见就能见的？这一年之中，本官也不过是在上朝之时远远的瞧上皇上一眼罢了。可我说的都是真的呀。够了，本官可没工夫听你在这慢慢的编故事讲笑话，快说，你究竟姓甚名谁，家住何处，为什么要加入乱党，在这京城之中还有哪些人是你的同伙？我叫李易欢，但我真的不是乱党，要不然您去问问那个索额图索大人，他知道。索大人可是皇上跟前的第一红人，本官岂会为了你一个疯丫头去找索大人讨骂？那你去问问那个太医院的李建清李太医，他是我哥哥。你这故事越编越离奇了，感情满朝的要员和你都是非亲即故？越是如此信口雌黄东拉西扯，本官就越相信你就是图谋不轨的乱党。来啊，把他押入刑房，本官要亲自审审他。大人冤枉啊，我真的不是。不招，招不招，不招，不招，招不招，不招是吧？不招是吧？臭丫头，你现在是继续给本官讲故事呢，还是老老实实的把你的那些同伙都给供出来？我投降，我供，我供。本官看你和寻常女子不同，有些胆识，想来在乱党中的地位一定不低，你供出来的同伙一定很有价值。大人英明，虽然我同伙不多，但是他们的地位都很高，他们都潜伏在紫禁城里，伺机刺杀皇上。哦，这可是大案呐。嗯，你的同伙叫什么名字？我同伙，我只知道他有个代号叫龙三，我跟他有一套特殊的接头暗号，如果大人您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引蛇出洞，将功赎罪。好，快说快说。
快点把这都点着，点着了以后都放上去。大人，这孔明灯啊，一转眼就升到空中去了，到了天上以后就那么一点点，城外的人都看不清，史书姑娘哪那么巧就看见。皇上让你放你就放吧。啊，其实史书姑娘能不能看见孔明灯并不重要，只要皇上心里有个寄托就行了。